移民間好是好，但也要求你的商業計劃過硬，操作手法夠快。畢竟這麼好的機會，怎麼會誰都拿到呢？嗨，大家好，我是獨立離岸顧問Sean，關注我，讓你全球都有人。前不久，剛剛在中國北京舉辦的93大閱兵，大家以為只是習大大、普京和金正恩三國同盟的肌肉秀。No， 大家可別忽略了，大閱兵也有一位歐盟深耕北約的發達國家的總理出席，他就是來自斯洛伐克的費科。斯洛伐克是不是大家一聽到這個國名都很難準確的定位它在世界地圖乃至歐洲地圖上的位置？沒關係，我們今天就有必要來好好介紹一下這個鶴立雞群或者說別具一格的國家。其實啊，它還是整個歐盟當中可以快速拿身份、資金投入門檻最低，而且還完全沒有移民間的唯一入口。只需在當地設立企業，你就能夠快速申請到歐盟申根區的居留權乃至永久居民和公民護照。最令人眼前一亮的是，該國居留身份沒有強制居住的時間要求。這到底是一個什麼樣的寶藏國家？究竟如何搞定該國居留、永居甚至入籍呢？它和我們之前很多期視頻提到過的葡萄牙、保加利亞甚至亞美尼亞等國又有什麼區別？話不多說 ，Let's get into it。如果要在世界地圖上找斯洛伐克，它就像扣在中歐的紐扣，把奧地利、匈牙利、烏克蘭、波蘭和捷克這些名聲顯赫的鄰居都給緊緊地連接在一起。我們看地圖，北接波蘭，東接烏克蘭，南連匈牙利，西握奧地利，西北再拉上捷克，構成了一個暢通無阻的生活圈。斯洛伐克的首都還創造了一個世界之最，那就是地球上唯一一個和2個鄰國接壤的首都城市——多瑙河畔的布拉迪斯拉發，距離歐洲心臟奧地利首都維也納也只有60公里。火車50多分鐘就能到。伴隨申根區的開放邊境，周末去維也納喝咖啡，工作日再回到布拉迪斯拉發談生意，這跨國距離都不到上海外灘到金山的距離。這得天獨厚的地理位置，自然就孕育出了斯洛伐克別具一格的歷史和文化氣質。今天的斯洛伐克是全世界保留中世紀城堡密度最高的國家，曾被孤獨星球評為歐洲心臟的城堡之國。而歷史上的斯洛伐克也是一個相當特別的存在。如果此前介紹過的保加利亞的歷史可以用“永遠站錯隊”來形容，那麼斯洛伐克的歷史就是永遠當配角。公元9世紀，它是大摩拉維亞王國的一部分，是中歐地區第一個斯拉夫人建立的國家。10世紀開始被匈牙利王國收入囊中，接下來差不多800多年都是匈牙利或者後來的奧匈帝國的一個省。一戰後，奧匈帝國瓦解，它就與捷克組建為了我們眾人最熟悉的捷克斯洛伐克。結果2戰時又被納粹德國給強拆，成為了希特勒的僕從國。冷戰時期，它徹底向東倒，成為了蘇聯陣營的一塊磚，被牢牢地按在華約陣營裡。直到1993年才通過天鵝絨離婚，與捷克和平分手。彼時的世界舞台早已擠滿了各種各樣的大咖，而斯洛伐克依舊像剛走上台的小透明。說到這裡，屏幕前的老鐵們可能會想，這麼一個小透明的國家和我又有什麼關係？其實，這樣一個看似默默無聞的中歐內陸小國，到了2025年的今天，仍然是中國“一帶一路”的堅決擁護國。另一方面，它又是歐盟、北約和申根3位一體的國家。斯洛伐克雖然國土不大，但地理位置正好卡在中歐心臟地帶，是中歐班列的重要中轉站。旁邊除了維也納的金色大廳，還有布拉格廣場、布達佩斯大飯店。歐洲20國行最經典中的經典，都在該國首都5小時車程範圍以內。這也就是斯洛伐克的最大優勢。這樣一來，斯洛伐克的橋梁作用就並不是孤立存在的，而是和周邊這些老牌的國家形成了一個連片的合作網。換句話說，斯洛伐克也把“一帶一路”在中東歐的布局拉成了一張網，而斯洛伐克就是那根承重繩，把匈牙利的南北通道和保加利亞的東南出海口都給串了起来。对想在歐洲鋪開產業鏈和市場的華人企業家而言，這種地緣和外交的雙重加持才是值得深挖的隱形紅利。因此，2025年在北京舉行的93閱兵，斯洛伐克總理也是唯一出席的西方陣營的領袖。
經濟層面，斯洛伐克是歐盟成員國和歐元區國家，人均 GDP 約27400歐元，產業結構十分的硬核，製造業和科技業是該國的中流砥柱，汽車工業尤其發達，配套產業鏈成熟。位於多瑙河畔的首都布拉迪斯拉發是該國的政治經濟中心，第二大城市科西策扛起了東部工業和全國的文化大旗。如果說斯洛伐克是歐洲的心臟，那麼這裡的美女就是讓心臟砰砰直跳的節奏。走在布拉迪斯拉發的大街小巷，你就會發現街頭風景不只有古堡和咖啡香，更多讓你懷疑自己誤入選美現場的回眸。高挑的身材，立體的五官，再配上隨手就能拍出雜誌封面的氣質。當地男人最大的壓力可能不是工作，而是每天要假裝習慣被美女包圍的日常。有人打趣說，在斯洛伐克戴墨鏡不是為了防曬，而是為了避免眼睛過勞。說到斯洛伐克美女，很多人可能第一反應就是那部以這裡為背景的恐怖電影《人皮客棧》。別擔心，現實中的斯洛伐克可完全不是電影裡邊那般血腥場景。這裡的治安極好，社會氛圍友善安靜。和保加利亞一樣，斯洛伐克被全球和平指數評為世界 Top 30最安全的國家之一。走在布拉迪斯拉發的街頭，你會看到街邊的咖啡館坐滿了學生和上班族，大家悠閒地喝咖啡、聊聊天，整個城市充滿了輕鬆自在的氛圍。即便是晚上出門散步，也能感受到城市的平和與寧靜，完全沒有電影裡的緊張壓抑感。所以，如果你選擇來斯洛伐克旅居，不僅能夠欣賞中歐獨特的文化和美景，更能夠收穫一種安心、舒適生活體驗。現在我們已經把斯洛伐克的基本情況給差不多捋了一遍。那麼下一步是時候走進這個國家的日常，看看如果真的把自己的大生意和小生活都搬到這兒，會是什麼樣的滋味？很多朋友們一聽歐盟國家，腦子裡立刻就會浮現高房價、高物價、高稅收，仿佛每天出門都得提防着歐元收割機。但真到了斯洛伐克，你就會發現這裡不僅沒那麼吸睛，反而有點小清新。先說生活成本，以首都布拉迪斯拉發為例，一套市中心的單臥室公寓月租大約在700到1200歐之間，郊區差不多是500到800歐。通常的柴米油鹽價格完全能讓你鬆口氣，一條麵包1.5歐，一升牛奶1.2歐，10枚雞蛋2.5歐，1公斤蘋果2歐。超市裡推着購物車走一圈，錢包並不會覺得肉疼。外出就餐，中檔餐廳人均12到20歐，快餐店一份套餐6到7歐，比起西歐動輒2-3倍的價差，真的能讓人吃得踏實。水電暖等公用事業，85平方米的公寓每月150歐到250歐，交通更是親民，公交單程票1.2歐，月票30歐，跟國內的2線城市也差不多。4口之家月生活成本大約也就是2000到3000歐左右。单身人士1500歐左右，在歐盟國家裡，這個絕對算得上性價比非常不錯的選擇。至於房產呢，外國人在斯洛伐克買房沒有什麼硬性障礙，首都公寓均價每平方米3000到4000歐，其他中小城市2000到3000歐。持有房產每年只需要交納一筆按面積和地段計算的不動產稅，這和西歐動輒每年大幾千歐元的房產持有成本相比，算是相當佛系的收費。說完生活開支，我們再來看看稅務和營商環境。這裡的規則很簡單，如果你一年在斯洛伐克住滿183天，那麼你就是稅務居民，需要為全球收入繳稅。住不滿，那就只針對斯洛伐克境內的收入繳稅。個人稅是累進制，分2檔，19%和25%。公司稅標準為21%，企業所得稅標準為21%，但年利率低於一定程度的小公司還能享受低稅減免。增值稅標準稅率20%，部分食品和書籍只有10%，是放在歐盟範圍內。這套稅制體系既沒有北歐式的壓榨感，也比法國、比利時這種動輒30%+的公司所得稅要友好得多，尤其是和中小企業和投資者打基礎做布局。所以斯洛伐克的日常開銷不但沒有你想象的歐盟奢侈品價，反而更像是把生活安在一個性價比高、節奏穩的中歐城市。稅務方面，它既享受歐盟成員的信譽和市場通道，又保留了比西歐老牌發達國家更靈活、
更輕的負擔和營商土壤。歐盟條件最鬆弛的居留權路徑，既然生活成本和稅收成本都算得上溫柔，那麼接下來最關鍵的問題來了，怎麼才能真正落地拿到一張斯洛伐克的居留卡？很多朋友第一反應是不是像歐洲一些大國一樣，1年必須住夠半年才能保身份？其實斯洛伐克的玩法要靈活得多，尤其是走商業居留這條路徑，不是那種一上來就把你綁死的移民監模式。斯洛伐克給非歐盟居民的居留途徑不少，對我們來說最實用、門檻最低就是注冊公司，申請商業居留權。你在斯洛伐克成立一家本地公司，然後以企業主的身份申請經商居留，行業選擇很寬鬆，大部分自由貿易的項目只需要提交身份證明、無犯罪證明，交個象徵性的行政費，幾天就能批下來。只有少數受監管的行業才會要求你提供資質證書，拿到執照之後去稅務局登記稅號、社保號，這樣就算是把公司給合法落地了。後續就可以進入到遞交居留申請的環節。在大多數情況下，需要在戶籍國或者長期居留地的斯洛伐克領事館親自申請面談，材料齊全的話，大約3個月左右就能夠得到批復。首次居留的有效期通常是給1到3年，獲批後會給你發 Visa D 入境，入境3個工作日內到當地警察局或者移民局報到，領取居留卡。續簽的規則對居住時間沒有硬性要求，但前提是你的公司必須真的在經營，有一定的資金留存，銀行流水交易記錄哪怕不大，也得能證明業務正在運行。根據斯洛伐克移民局的規定，商業投資自雇居留许可持有人不要求每年一定要在斯洛伐克境內居住一定的天數才能夠維持居留许可有效。也就是說，你在斯洛伐克以外居住，只要居留许可本身沒有到期，都可以按照規定續簽。移民局關注的關鍵點是你是否實際在斯洛伐克有投資行為或者商業活動，而不是你每年當中在其境內待了多少天。續簽通常考核的是銀行賬目、公司報表、稅務申報以及合同、發票、銀行流水等等商業活動相關的文件資料。後續如果你通過商業居留，累計合法居住滿5年，就可以申請永久居留許可。連續居住滿8年，也通過當地語言考試，就能夠遞交入籍申請。當然，斯洛伐克還提供一條高淨值專屬賽道重大投資者路徑。門檻直接拉到1億歐元，必須是戰略性項目，比如新建大型工廠、基礎設施或者高科技產業基地落地。這種項目要通過斯洛伐克經濟部的正式確認才能夠獲批。當然，走這條路徑的高淨值朋友可以直接一步到位拿到永久居留權。老鐵們，是不是聽我講斯洛伐克已經聽得心花怒放了？為了充分對大家負責，我還是得給大家潑一撮冷水。自2025年7月開始，斯洛伐克開始對簽證獲批的總數做出了限制。世界各地大使館接受的商業居留申請，每年全球只有700個名額。所以無移民監好是好，但也要求你的商業計劃過硬，操作手法夠快。畢竟這麼好的機會，怎麼會誰都拿到呢？所以說，斯洛伐克在經商居留這塊的設定有靈活度、有落地性，也有上限足夠高的戰略投資通道。在之前的內容中，我們也強調過，保加利亞身份的優勢和斯洛伐克相比，到底誰的成本更低、速度更快、靈活性更強？我們也給大家來做一個全方位的對比。這樣一來，你在做身份規劃的時候，就不會只盯着一條賽道來跑，而是選擇最適合自己的節奏和資源的那一條。斯洛伐克 vs 保加利亞居留權政策對比。說到斯洛伐克和保加利亞，其實這2個項目在成本線上的差距並不大，都能用比較可控的預算拿到歐盟的合法居留卡。關鍵是同樣是低門檻，你是想要中歐十字路口的位置，還是東南歐性價比之王的舒適區呢？這背後的邏輯就像是選房，一個是交通樞紐的學區房，一個是市郊的大平層，都是好房，但是住起來的體驗和後續的玩法是完全不同的。斯洛伐克的標籤很清晰，它是申根區的正中心，西邊火車1小時可以到維也納，北邊開車幾小時到波蘭的滑雪場，南邊就是匈牙利布達佩斯。它的經商居留路徑尤其適合已經有國際貿易、跨境服務或者供應鏈業務的人。
把公司放在這兒，可以輻射整個中歐乃至西歐、南歐、北歐、東歐市場，還可以在日常的經營流水裡慢慢積累居留年限，直通永居和入籍。而且它的稅負比西歐老牌國家都要低，營商環境穩如老狗，身份路徑沒有鎖死你必須長期居住的硬規定，無疑民間非常適合那些做實生意又靈活居住的群體。這裡悄悄透露一個斯洛伐克居留的隱藏玩法。與保加利亞不同，斯洛伐克的長期居留卡在審批和續簽時，主要考核的是商業計劃和公司經營指標，並沒有強制性的居住要求。因此，你不需要像在保加利亞那樣長期提供個人租房協議。相反，斯洛伐克移民局是接受 accommodation confirmation 來代替長期租房合同的，這無疑大大降低了申請和維持居留的成本和門檻。保加利亞的玩法則更像是性價比愛好者的天堂。它雖然地理位置偏東南，但勝在生活成本極低，氣候宜人，醫療和教育在歐盟範圍內都是很有競爭力的。通過設立貿易代表處 TRO 或者其他經營路徑，也能夠低成本拿到居留卡。保加利亞的優勢在於移民間條件可控，對於那些想在歐盟生活個幾年，順便解決孩子教育、享受生活成本紅利的家庭來說，這是一個非常舒適的落腳點。所以，如果你的商業觸角已經延伸到了海外，或者計劃把歐洲作為貿易、投資和稅務布局的核心節點，斯洛伐克可能是更高效的選擇。如果你更看重生活成本、家庭教育和生活質量，把居留當作生活資源包來用，保加利亞會讓你住得更舒服。不同的國家就像不同的投資標的，有的講增值，有的講現金流。關鍵是想清楚你想要什麼，再去選那條最順的路。接下来給大家看一張全方面的對比表。总的來說，斯洛伐克這個國家從地理位置、生活成本到稅收環境都有一種低調但能打的魅力。它既處於中歐的交通心臟，又保留了適中的生活開銷和相對寬鬆的稅務制度。對於想要進入歐盟市場的人來說，不僅是跳板，更像是一個穩固的前哨站。真正落到身份獲取上，斯洛伐克給了2條非常實用的路：第一是註冊成立公司，二是土豪專屬的重大投資。設立公司適合有一定資金儲備、打算擴大業務規模、在歐盟樹立品牌的創業者。2條路徑都能夠讓你先拿到居留權，5年後轉永久居留。整個過程沒有硬性的移民間要求，你不用被迫長期盯在當地，只需要保持企業正在運行，維持基本盈利，就能夠順利續簽。在這裡也必須給大家提個醒，斯洛伐克雖然不查你每年住了多少天，但查得很嚴的是你的企業經營狀況。申請居留的時候，你得有足夠的經營背景和可執行的業務計劃。續簽的時候，如果公司沒有實際業務，或者出現非常嚴重的虧損，導致賬上沒有錢，警察局和移民局還是可能會直接拒簽的。換句話說，這個身份不是花錢買來的稅後卡，而是一張需要你認真經營、用業績去餵養的長期門票。所以，如果你已經有跨境業務或者有在歐洲開拓市場的計劃，斯洛伐克的公司路徑可以幫你用合理的成本撬開歐盟的大門。如果你只想拿一張身份卡並把它長期放抽屜，那可能亞美尼亞更加適合你。利用好這裡的地缘優勢、市場通道和寬鬆的居住要求，你不僅可以在中歐做大做強，還可以為自己和家人打開一扇通往歐盟教育、醫療和自由通行的門。至於這扇門能不能一直開着，就看你能不能把那家屬於自己的小小公司給經營得穩穩當當了。OK， 各位老鐵，關於通過斯洛伐克拿歐盟身份的話題，我們今天先聊到這兒。看了今天的視頻，如果你也對斯洛伐克身份或者說歐盟身份感興趣，想要進行相關的配置和規劃，都歡迎你在視頻下方留言，和我們一起積極交流討論，或者直接私信我們，我們一起研究研究。記得訂閱我們的頻道，打開小鈴鐺，別錯過更多全球資產配置和身份規劃的勁爆內容。順手牽羊，一個最懂企業家跨境配置的頻道，我是Sean，我們下期見，拜拜。